有那么严重吗？军神，我给医生跟药的军神找到。刘伯承，你说的是刘伯承？他在哪里？快告诉我。他现在被关押在璧山县监狱。监狱？怎么回事？金盆兄还记得吗？这几年刘伯承率四支队在川东一带屡挫北洋军，近来更是率璧山县自卫军多次阻击北洋溃旅。如今这帮人走投无路，调转枪口，归属了我军，可他们对刘伯承挟私报复，反了他们了。哼！昨天还在我的面前表决心立誓言，竟然背着我来这一手。陆干兄，你马上派人到璧山监狱，勒令那个姓安的放人，否则我饶不过他。依小弟之见，此事你不能插手。这些人本来各怀鬼胎，服从我军是迫不得已。锦帆兄若强硬要人，正好给他们落下你偏袒救赎、排除异己的口实，到时会用同样的办法对你落井下石的。如此鼠辈，何足挂齿？这是策略问题。老兄刚刚履新，应该示好四方，何必为这几个小子坏了大计？你说的有些道理。那以兄弟之见呢？小弟认为，眼下能化解此劫的只有一个人，而且可令于安这两个小人胆寒。谁？松柏将军。母亲大人膝下敬禀者，明朝入伍之初，诚如所言，是想挣些军饷贴补家用，但这绝非明朝内心之想。男子汉大丈夫，当仗剑整民于水火，然成言非言，不由人定。什么？你叫放人？安旅长，老子今天从永川赶过来，就是想亲手毙了刘伯承。你现在告诉我你要放人，你耍我呢？兄弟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有苦难言呀。你看这个，看了你就知道了。蔡松波插手了，哼，烧香烧个鬼出来！他这么一插手，我们两个有几个脑袋能扛得住？妈的！事到如今，咱们也不能便宜了他，人可以放，不过半道上，咱们就打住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把人放，然后半道再来个劫杀？哼，傻子都知道的事情，亏你想得出来。那能怎么办？那能怎么办？明眼人一看，知道这活就咱俩干了。自如此，当初就应该打在毕了。这时候说这个屁话有什么用？好汉不吃眼前亏，放人。伯承，伯承，伯承。谢谢，嗨，谢我干嘛？哎，对了，你看，谁来了？单长官，长官，伯承谢长官关照。伯承，但不来迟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伯承，老长官费神了。此处不是说话的地方，一切回去再来。是。1917年8月，北洋军阀各派势力为争权夺利发起全面内战，以孙中山为首的国民党号召恢复民元约法，发起了讨伐北洋军政府的护法战争。
岂有此理！刘存厚算什么东西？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可惜松柏将军不在了，要不哪由着这些贼子作乱？更可恨的是，陈霞林、杨森等人也蠢蠢欲动，都盯着我重庆这块肥肉，都以为我熊克武是软柿子了。金百秋，有何打算呢？连堂。鲁大兄，你看看吧。昨天云南的唐继尧督军致电于我，他希望我们能和他的滇黔军组成晋国军，联手消灭那些践踏国法的血小，以正铁恤。而且还约我们这两天就要派代表赴云南商谈合作的事宜。眼下也只有和唐督联合，我方能在四川挺着腰杆。景帆兄觉得我方派谁去商谈合适？此人不好选啊。滇黔军向来是兵强马壮，他们的优势明显，所以我方必须要派一个有胆识、有智慧、有气魄、有胸怀的代表赴会，这样才能争取到我方的利益，达到合作的目的，否则我们将来会吃大亏的。秦帆兄恐怕早已沉浮在胸了吧？哦，何以见得呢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锦帆兄早就决定派第九旅参谋长刘伯承代表我方参加这场英雄会了。陆刚兄啊，看来我的心思只有你最明白啊。啊，哎，你说这是不是就叫英雄所见略同啊？不敢。川军代表刘伯承到，有请。是，有请。川军代表刘伯承，拜见吕座。欢迎刘代表，请，请。我方认为，川滇两地等于唇齿相依，兄弟相扶。如果你我两军能够和平相处，共启前嫌，从此停止兵戎相见，那不仅是川滇两军的幸事，更是川滇两地百姓的幸事。这样既可以使川滇两地百姓免于战祸，重整家园，又可以让我们休息养生，共赴前程，这有什么不好吗？伯承所言极是啊，我赞同你的观点。至于停战协议的一些细节，咱们可以再进一步商讨一下。刘伯承、朱德分别代表川滇两军利益展开和谈，最终达成了组建晋国军联合作战的协议，决定共同讨伐北洋军四川军阀刘存厚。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呀。看来于杰兄对眼下的形势也很是不满呢。岂止是不满啊，源于推翻了封建帝制，天下共和，民众可以安居乐业了。可没想到接下来各派军阀抢地盘争权势，都打成一锅粥了，谁还顾及国家的利益和人民的死活？看着我们巴山蜀水战火硝烟满目疮痍啊，身为川人和军人，惭愧之极，后悔之极啊。玉杰兄的心境伯承深有同感。眼下这种乱局，共和的出路在哪里？革命之未来在什么地方？困惑。嗯，
前走吧，华成兄。希望你能早点想得明白，我相信将来我们能找到共同的志向，对不对？将来的事情，将来再说吧。眼下虽然你我的上司已经签订了一纸盟约，但是那个东西对于他们来说也不过就是一张白纸，因为他们看重的是利益。各为其主的你我，也许用不了多久就会在战场上刀兵相见了，各自珍重吧。但愿苍天有眼，这样的悲剧不要上演。告辞了，后会有期。1920年5月，滇军首领唐继尧首先发难，和滇、川、黔等地军阀组成的晋国军联军，发动针对四川督军熊克武的倒熊战争，四川随即陷入战祸。加快脚步，弟兄们，加快脚步，快点，加快步伐。参谋长，报告，你的队伍现在进行打仗吗？他飞上了，他还在赶集。团座，雨太大了，行走非常的困难。我们困难，敌人也困难。汇报，敌人离九龙岗已经还有5里路，可是我现在还有10里路。怎么办？弟兄们，是死是活，看我们自己。我现在命令你们，全速前进！是，全速前进！快点！快快快快！大家都快点！快快快快快快！快快快快！哎，怎么回事？报告长官，我们收拾东西，准备转移。刘团长来，团座已经带着先遣队赶往重庆了。这个刘伯承，难道长了4条腿不成？看样子我们两条腿是赶不上他了。我还就不信了。走，去重庆。哎，后面的，快点，快点！抓到卢子才了吗？团座死了，埋个棺材，埋了吧。是。马然，你别哭了，听话啊，你睡吧，乖。睡觉觉吧啊！你别哭了，要是再哭，刘瞎子把你抓去会要你的命的。娃儿啊，你要是再哭，就要刘瞎子把你抓去吃了算了。老婆婆，借问一句，你为什么这么恨刘瞎子？老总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就是吓唬吓唬玩儿。老婆婆，你是没说实话吗？说出来不要紧的。为啥子这么恨刘瞎子？老总啊，我们这个地方从民国开始就没有太平过，天天打仗，你打过来，我打过去。越打越热闹，遭殃的是我们老百姓啊！听说刘瞎子要攻城，我的老儿子给抓去修工事，叫他们给炸死了。我儿媳妇去收拾，又将他们当兵的给抢走了，剩下我一个孤老婆子。带着痴呆的娃儿，你叫我怎么活呀？
别哭了，我哭面的娃呀。伯承，你看谁来了？伯承，老师，听说你们打了胜仗，我真为你高兴啊！老师啊，伯承一直以为，只有彻底消灭军阀，方能还四川安宁，还国家之太平，所以几年来，一直谨遵中山先生的教诲，护国法，反专制，东征西讨，浴血疆场。可是，我忽然发现，无论我们打了多大的胜仗，其实，在百姓眼里，伯承等人都和那些肆意妄为的军阀是一丘之貉。伯承啊，你在想为谁打仗的问题？伯承从军之初，曾经是有过誓言的：大丈夫，当仗剑证明于水火。可是现在，人民开始怀疑我们。那说明，我们的革命一定是出了问题。这些年来，军阀集团年年混账，苦的就是老百姓。老百姓看似心中没有政治，其实心里头也有一杆秤。所谓“水能载舟，也可覆舟”。不管你嘴里喊的什么主意，只要对老百姓的利益冲突起来，都没有前途。学生也是这样认为。可是今后的路该往哪儿走？继续这样打下去，让老百姓继续戳我们的脊梁骨，难道这就是我们革命的意义？眼前军阀打着除暴安良的旗号，可他们哪一个想到为了黎民百姓争地盘、掠财产？是无恶不作。如此下去，我等愧为军人。文成啊，睡了吗？伯承，伯承，给军座写信呢。自撤查办的报告。为什么？良缘虽好，终不是久留之地。伯承，你是一个有远大理想和抱负的人，怎么可能因为一个穷老百姓的几句话就自毁了前程呢？彭程，老百姓的事情是小事吗？是大事，是天大的事。连上天都讲好生之道，你不认为我们现在再这样打下去太过残忍了？可是彭程，你有想过没有，哪里会有不流血的革命啊？革命的流血和牺牲，就是为了将来的天下不流血呀。也许你说的有一定的道理，但是，你有没有放开眼睛去看一看我们周围的这些所谓的革命军人？他们不过就是一帮哄抢地盘的军阀。他们哪一个为百姓的利益着想？哪一个为共和的利益着想？你不要跟我讲这些大道理，我也可以说出一箩筐来。我记得你在韩坡场时曾经说过，只要是走到了这支队伍上，我们就是生死兄弟，同命运共患难。可是你今天这么一走，你让我们这些兄弟怎么办？部队眼看就要攻打成都了，我们这支队伍谁来带？你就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兄弟白白的去送死吗？你放心，我离职之后，熊司令很快会找到一个合适的人来顶替的。
彻查报告没有批复之前，我不会撂挑子就走人的。伯承，其实我知道，你心里很委屈。这么多年，胥竹滇军前军之战、袁鄂之战、平定第二军之战，都是你自己冲在最前头，屡建奇功，却没有得到应有的提拔和重用。我知道你心里不平，我也替你鸣不平啊，伯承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自己身上也有问题？你敢于直言。 不虚张声势，不吹牛，不拍马，顶天立地。但是，你觉得咱们的上司喜欢你这样的人吗？中国有句古话说得好：“水至清则无鱼，人至察则无怕。”还有，你知道什么叫做功高震主吗？你我的想法不完全一样。你家境好，衣食无忧。 你很难理解穷人卖儿卖女揭不开锅的那种痛苦，可是我经历过。我当初从军，其实目的很简单，就是要改变自己的生活，要改变穷人的生活。只是到了后来，接触到了中山先生的理想和主义，在思想上才慢慢有了进步。可是如今国家要往何处去？过去的已然过去了。 今后的路到底该怎么走？人做事情要讲问心无愧的。伯承，你不要把自己搞得太沉重了。唯只请撤差查办，另建贤能以利前途之事。撤办？怎么了？ 看看吧，举办秀。刘伯承请辞，怎么回事？上面写了，才能低，难当大人的呢。<笑>这字行里明显带气呀、啊。真正的原因恐怕没那么简单吧？您的意思是？ 冰冻三尺，非一日之寒。这几年，他一直出任一团团长，指挥全团，甚至指挥整个混成二旅，可以说是战无不胜，屡立战功，为你我所倚重。他是不是嫌官小，想跟我要官？有道理。此人能打，我又何尝不知啊？其实。 我也不止一次的想予以他重任，可是你想想，此人他并非你我之亲信，前有吕超倒戈，后有阳春方叛敌，你我不能再吃这样的亏了。唉，时人之才，时人之冷意，时人之忠，难呐。以司令之意，刘不臣请辞。马上就要反攻成都了，大战在即，用人之时，你就看着办吧。 那我就做主了。卖报卖报，龙泉驿大捷专供名将刘伯承率部必敌两千，直指大同县城。卖报卖报，龙泉驿大捷专供名将率部必敌两千，直指大同县城。 艾丽敏医生马上要手术了，把那个术前家属签字本子给我。我们赶紧准备吧。截肢？对，这是艾丽敏医生的决定。医生说了，她伤着大腿动脉了，一旦血液中毒的话，就会有生命危险，所以必须马上手术。
签字吧，签字以后才能手术。不，我不能签。你想让你的长官死吗？我。好了好了，赶紧的，签字吧，你这马上到了。我不签。哎，你这人上哪儿啊？彭程，你忍着点啊。 这条腿不能锯，王成，医生已经说了，不锯腿啊会有生命危险，你再想想吧。啊，想什么想？去，快去！我的腿不能锯。是。艾瑞美医生，这是那个病人的病历。 艾丽美医生，手术没法准备了。喏，肾嘛，受术还没准备，晃他。你们在开玩笑？不不不，这不关我的事儿，主要是病人亲属不愿意签字。不愿意签字？他在发什么疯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哦，上帝真愚蠢，赶紧把他召来，我想跟他谈谈。艾丽美医生，他叫病人亲属。你好。 您就是艾丽美医生吧？对，为什么不签字？您这是犯罪，你懂吗？您现在必须在这个手术单上签字，马上签字。对不起，艾丽美医生，我的病人朋友说了，他呢想要跟您单独的谈一谈。啊，我没时间跟你们废话了，请转告你的朋友，让他赶紧手术。你应该负责。我的病人朋友说了。 他必须要跟您单独谈过以后才肯手术。哦，我的天哪，这是疯了，疯了，疯了，全疯了，愚蠢！要锯腿，还是要锯腿？哎，艾丽美医生，不能锯我的腿。 你们的想法太天真了，锯不锯腿不是你们说了算，是我来决定。你知道我是干什么的吗？我知道你是军人，很优秀的军人。你的长官说了，要保留你的生命，我也想保留你的生命，但是最好的办法就是锯腿。嗯，你见过一条腿上战场去打仗的军人吗？上帝呀，你疯了！ 到现在你还想去战场吗？那是信仰，是军人的信仰。你真的疯了，疯了！我从来没有见过你这样的军人。好吧，看在上帝的份上，我替你做这个手术。但是我警告你，如果不锯腿，会有生命危险。即使你保留了腿，还会有痛苦，甚至产生严重的后遗症。你想清楚了吗？ 先生，我不认识上帝，我只认识你。让我们一起来创造奇迹，好吗？我希望上帝喜欢你这样的疯子，疯子，我的先生，就听你的，赶紧准备手术。谢谢，谢谢。 玉章，玉章兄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巧了，我这次在报纸上看到你负伤的消息，这不拔腿就跑过来了。伯承何德何能啊？劳玉章兄的大驾。哎，伯承兄，
你可是名震巴蜀的战将啊，徒有虚名。有句话说得好，伤疤是军人的勋章啊。还望伯真兄不要悲观，我今天赶过来主要是看看能为伯真兄做些什么。谢谢。安公，旅长兄，哎，来。旅长兄，刘伯承这个人怎么样？哦，此人啊，非凡呐。报上吹他是川中名将，我对他知道的不多。啊，这人啊，在军事上很有味道，都是打出来的威名。对这些欺诈人民、唯恐天下不乱的军阀，我可不感兴趣。哎，不，他可不一样。前年我在重庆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就觉得他不凡，真可谓出污泥而不染呢。好了，不说他了，我找你有要事相谈。戴英同志怎么样了？我都给他写了十几封信了，可是他一封没回，我真不知道问题出在哪儿。如果上海方面还是没有消息的话，不如我们自己先行动起来，成立我们四川的共产主义组织。这个组织嘛，可以先叫中国 YC 团。这个想法好，我看可以。必须要有个组织，有了组织我们就可以更好地宣传马克思主义，有了组织我们就可以组织学生和工农运动，同时把更多进步的学生吸收到我们的组织，把共产主义的火种撒布巴蜀大地。对，要是我们能联系上戴英同志就好了，这样我们就能熟知全国的情况，工作方向会更加明确，更有利于组织的发展。要是伯承能加入到我们的组织就好了。刘伯承如此重要？安公，我觉着你还是应该见见他。法国医生说了，你的腿现在还不能正常行走，也不能下床，你怎么就是不听啊？为什么都听那法国人的？他那洋办法也不见得都有道理。把那拿来。其实我们中国人自己也去找办法，效果也很好。唐总，徐教授，土洋结合，双管齐下，懂吗？唐总，那要不我扶着你练会儿吧。你扶着，那可叫练吧。你忙你的去吧，去吧。团座，刚才护士说了，今天医生要来会诊，叫你早点回去。我知道了。伤恢复得太快了，有些不可思议。我早就跟他说过，我们中国人是可以创造奇迹的。用爱里面医生的话说，这是上帝对你的眷顾。我可不信什么上帝，我是个无神论者。我腿上的枪伤之所以能够好得这么快，其实靠的就是两个字：意志。
意志。知道吗？我每天就是靠着我的意志力，看着他，指着他，对他说：“好，赶紧给我好起来。”他就慢慢的真的好起来了。你这人挺有意思的。不是挺有意思，是可有意思了。你能不能去跟艾丽米医生说说，让我赶紧出院吧？我天天在你们这医院里待着，那可真是一点意思都没有啊。但你的伤口还没有完全愈合，我只能帮你说说看。那谢谢你。总指挥，吴先生他们来了。哦，快请。哎，波成兄，你怎么下来了？活动活动，李长兄。这位是？哦，他杨暗公。杨暗公，就是策反江阴炮台的杨暗公。是啊。哎呀，幸会幸会。波成兄客气了，暗公得见巴蜀名将，荣幸之极。过奖，过奖了。一见如故啊啊。哦，波成兄啊，这不是说好的地方，咱们换个地方说吧。啊，那我们出去走走吧。好。哎，你这腿不碍事吧？没关系，正好锻炼锻炼他。好，余长兄，那我俩给波成兄做个护鞭。乐意效劳。来来，我们来。哎呀，真是不凑巧啊，刚一见面就让你们两个来照顾一个残疾人。太客气了。慢点，走走，没事。慢点啊。好。波成兄啊，您养好的伤有什么打算呢？跟二位仁兄说句实话吧，伯承认为似乎是该到了离开雄营的时候了。前一段时间我向旦军长打过一个关于自彻查办的报告，但是一直没有获得批复。我估计可能是因为前方的战事紧张吧。现在住了院受了伤，正好有时间可以考虑解决这个问题了。伯承兄真有这个打算？暗公兄不是想收留我吧？收留不敢，若是能隔三差五一句，暗公就知足了。求之不得呀。哎，我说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不，光顾着高谈阔论了，有了新人忘了我这个旧人。哎，我说你们两个也太不仗义了吧？啊，只见新人笑，未闻旧人哭啊！哎，这来来来来来，慢点慢点慢点。长官，电报。败仗，败仗，又是败仗！你们是干什么吃的？手里的枪是烧火棍吗？据前方报来消息说，由于第二混成旅增援来迟，致使第二混成旅又是第二混成旅。那张冲难道不会打仗了吗？是，自从刘伯承受伤之后，第二混成旅就没打过一场像样的胜仗。这样下去，刘伯承又怎么样？他只不过是个团长。如果我的旅需要一个团长才能打仗的话，我要这个旅干什么？我要这个旅长干什么？通知单军长，速来见我。是。啊，你这腿还能坚持吗？不行，咱就往回吧。啊，没事儿，我可以坚持。伯真兄啊，我们最近从报纸上了解到，熊克武的队伍接连吃了败仗，成都的形势堪忧啊。一支没有灵魂的军队，怎么可能打胜仗呢？何以见得？伯承认为，军人应该是为国家而生，为民族而战才可以。脱离了大义，那就跟行尸走肉是一样的。我们可以看看眼前的这些人：赖新辉、熊克武、刘湘、杨森，他们哪一个把民族的大义和老百姓的利益放在眼里？军队在他们的手上只不过是争抢地盘和看家护院的工具，
最后苦的就是老百姓。你说，这样的军队，怎么可能打胜仗呢？他会有前途吗？团座，团座，报告团座，段长官来了。军座，伯承，你的腿已经可以走了，能走就好啊。伯承，打你受伤至今，我一直替你担心。好了，现在你得以康复，真替你高兴。谢军座关心。